何时去找的太后？已经4个时辰之前了。欧阳，去我见来。哎，相爷，万万不可！相爷，万万不可！松手！我不。老大，你终于回来了！你终于回来了呀！你是谁？你究竟是谁？我娘子在何处？你娘子不就在这儿吗？你是福音公主。答对了，真不愧是我夫君。你把我娘子怎么了？你有没有良心啊？我才是你娘子，好不好？怎么，你喜欢上那个冒牌货啦？公主错了，我陈玉大婚当天迎娶的是谁，谁就是我的娘子。公主今日前来究竟要做什么？世人皆知，你陈玉娶的是我福音公主，而不是那个冒牌货。你我已经错失了数月良缘，还不如快点将生米煮成熟饭。来嘛，陈玉，你别敬酒不吃罚酒，你还想不想见到那个冒牌货了？公主，你究竟要我怎么做？很简单，只要你像夫君一样伺候我就告诉你他的去处。信我？公主啊，公主与相爷喜结良缘，那我是第一个举双手赞成的。不过公主雍容尔雅，你与相爷的洞房花烛怎么能如此潦草啊？不如我找家丁好好的布置一番，如何呀？倒也是。相爷，那我们晚上见啊。公主，相爷，你终于来啦！我等了你好久了，等你等的好辛苦呀。既然公主抬爱，自然要多准备一些。这是陈某珍藏多年的酒酿，还请公主品尝。我来可不是来喝酒的，相爷。公主有所不知，这洞房夜里喝酒酿，乃是我陈家世世代代的传统。这酒，我知道了，可以助兴。什么？你想迷晕公主？你疯了？你脑袋不想要了？只有这样，我才有时间去找娘子。哎，完了完了，这下谁也活不成了。你只需要将药交给我，其他的事情与你无关。我是那种贪生怕死之人吗？我现在给你取迷药。我有天下第一迷药——山茄散。哼，
等一下，这酒可不能自己喝。我喝完了，来吧，相爷。相爷，我准备好了。公主，陈某有一事不解，当初明明是公主不肯嫁给陈某，今日又为何突然来找陈某呢？还不是因为我看中了相爷坚贞不屈的精神，就连最强的美人梦都无法让相爷失信。原来在太子宴会上，是公主给陈某下的药啊！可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也不知道你们哪儿来这么大的胆子，居然敢用我的名义和赵淮安分手，这我当然不能容忍了。所以，我要小小的惩罚你们一下。没想到相爷如此的刚正不阿，看得我甚是喜欢呢。公主，陈某还有一事不解。洞房之夜是要动手的，就算动嘴，也不是用来问问题的。相爷，有问题以后再问。欧阳、凤芝，来了！怎么样？晕了吗？晕了吗？搭把手。晕了。你们在这看好他，我去找娘子。哎，等一下，京师那么大，你要从何找起啊？调动所有密探，查。陈玉，你疯了！你为了掩人耳目装病这么多年，现在去大动干戈，那岂不是要白费了？无妨，只要能找到他。老大果真厉害，这脸上的细纹都一模。干嘛呀？这可是真公主啊！我们把她给迷晕了，那就算死罪能免，活罪难逃呀！所以说相爷是真男人，有时他真上，连公主都敢要，不像你胆小如鼠，丢人。谁胆小如鼠啊？那是我的女人没遇到事儿，那要是我的女人遇到事儿了，别说是要公主了，就算是当今圣上，就算是当今圣上，你会怎么样？我也要不了她。不过欧阳大夫，你有喜欢的女人吗？我是当然没有了。那你有喜欢的男人吗？我也当然没有的啦。说，他在何处？
好晕啊！这是在哪儿啊？你们是？你们居然敢要我！陈玉呢？你们好大的胆子！把陈玉给我找来！这下死罪难逃了。夫君，娘子，找到你，我就放心了。息怒啊，公主！别跑！陈玉居然敢要我！是你？你敢动我男人？你这个冒牌货，居然敢以下犯上！陈玉，还不把这个疯女人给拉出去！若是我娘子想杀你，你的脑袋早就落地了。你居然还向着这个冒牌货！我可是堂堂福音公主，你们得把我放了。就等你这句话，请吧，福音公主。你们太猖狂了！给我等着，我这就回去告诉皇祖母，让她老人家好好收拾你们。你们给我等着！老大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倒是夫君，此番为了我得罪了福音公主，身份暴露的事情，太后恐怕也要知道了。无妨。老大，这福音公主也太狠了吧！我现在就去把她抓回来。哎，坐下，坐下。别管她了，我可不想再见到那个刁蛮任性的公主了。欧阳，去把医馆里所有能用的药都拿过来。是。凤芝，去准备热水。哟，没想到我不在的时候，这间屋子被装扮得如此有情调。娘子，你还有脸哭？你找陈玉去做什么？我成事不足，败事有余。不过照你这么说，这陈玉早就知道自己娶了个假公主，也就是说，凤凝婉已经暴露了身份，还和陈玉联手了。是啊，皇祖母，这两个人这么放肆，敢欺负我，他们就是不把皇祖母放在眼里，这样的人留不得。云轩，属下叶云轩见过太后。告诉凤凝婉，她若是想活命，就杀了陈玉，否则
他跟凤芝一个都别想活。是。这下完了，老大不杀相爷，老大自己就得死；老大杀了相爷，老大就得伤心死。你说这怎么办呀？哎呀，老大，你怎么这么冷静啊？难道你想到两全之法啦？事已至此，烦躁又有什么用呢？对了，凤芝，这几日你一定不要接近相爷，免得他将你一眼看穿，徒增忧虑。可是老大，放心。太后那边，我自有对策。您的药抓好了慢，一般见于清洗亏损。阳气过重啊！我啊，阳气过重。哦不，阴气不足，所以气脉浮散于外。这阳气过重，倒也好解决。大夫，大夫。哦，不好意思，稍等片刻。大夫，凤芝妹妹，你这是怎么了？这几日天天在我这里哭，是不是公主欺负你了？不是公主的错，是纯玉，我这没办法，我这没办法。凤芝妹妹，你发生什么事你告诉我呀！我可是天下第一神医，无所不能的，不管发生什么事，我都能所向披靡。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。欧阳大夫，你真的太好了。娘子，夫君，今日我特地下厨，想给你一个惊喜。我还让凤芝准备了陈年佳酿，今夜你我夫妻二人畅饮。夫君，你是否还记得我们大婚当夜？历历在目。每次想到那一夜，我就总有一个遗憾，那就是还未与夫君喝成合卺酒。不知夫君今夜能否愿意为我弥补这个遗憾？好。你说，能否有一日，我们也能做一对最平凡的夫妻？你抚琴，我舞剑，无忧无虑。只要是娘子的心愿，陈某一定会实现。我自小的记忆便是从暗卫房开始的，那里训练很艰苦。所以，我从小就和凤芝相依为命。曾经，我因为记不起家人，记不起过去而痛苦万分。可幸好，现在除了凤芝，我又多了一个亲人。只可惜，我多想以真容见你，让你看见真正的我。我早就见过真正的你了。那日，你将我背至医馆；那夜，你在皇宫中将我及时救回。你给白莲讲笑话，自己却先捧腹大笑。为了太子的宴会，废寝忘食的练琴，
这些都是真正的你。傅娟，你还不知我的真名，我叫凤凝婉。凤凝婉。凤凝婉。好，我记住了。傅娟，我想让你送我一样东西。你说。我想要你的面具。这是为何？你可知，当年我是为了找到你，打败你，才有了离开安慰房的冲动。这一找就是4年。从那时起，我便不为了自由，只为你。所以你我的姻缘，都是因他而起。好，我去取。傅娟，我还有一个请求。又想跟我比试一场啊？可你身上的伤，已无大碍，打败你绰绰有余。好。准备好了吗？娘子，那多有得罪了。娘子，怎么了？公主如今的脉象，为何有中毒之兆啊？中毒？夫君不必担心。老大，你别再装没事了。太后如今不再给解药，留给你的时间真的不多了。解药？娘子，凤君妹妹，你快说清楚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老大，这是要毒发了。